你们两个什么关系？我来修空调。什么？修空调。修空调？啊，这大冷天的修空调干嘛？开暖气啊！你也说大冷天的。修空调，这个地方为什么来这个地方修空调？坏了，刚修好。行，那看来你技术挺好的，这么快就修好了。那肯定。那修好之后，为什么你们两个人还在这个地方？还没要钱呢。没有要钱啊。行，我问你一下，你是修空调的师傅，是他的修空调师。对啊。那他叫什么名字你知道吧？我怎么可能知道？我第一次来。第一次来这修空调。啊。行啊，基本信息登记一下。好的。那什么东西掉地上了？什么叫别急？那什么东西？我也不知道啊，就在床上放着。我刚看到从你口袋里掉出来的。这是床上的东西。什么床上的东西？你当我没看见吗？从你口袋里掉出来的。那好吧，那这是报时喷泉报啥了？态度给我放端正一点，我现在在正经的问你问题。报时喷泉报时，这个是干什么用的？糖。糖，你先吃给我看一个。吃完了。你吃完了把垃圾揣口袋里干嘛？这不没来及丢吗？一个垃圾随手就能丢，你为什么就随手揣到口袋里去？我是一个讲素质的，我不随便丢垃圾。行，糖是吧？我算你可以蒙混过关啊。那你手机里啊，为什么给他发了620块钱？这620块钱给他发钱还需要解释吗？你说什么？我给他发钱还要解释？你说呢？行，就是他跟我换了现金，他拿现金给我换的钱。他为什么要拿现金给你换钱？他要网购，他那手机上没钱。是不是？为什么刚刚好换620块？620块钱想换多少就换多少了，换1000也没啥。行，你这个人呢、看起来挺老实的，嘴巴里说出来的话我是一点没相信。但是呢，我也没有证据，我只能最后再看一下。他们基本信息登记过没有？登记过了。有没有？没问题。没问题是吧？是吧？行啊，跟基本信息也没有问题。今天呢，我算你这次可以修空调，我看你下次我抓到怎么样。我们走，不管他，走吧。